歼二零、昆龙六百、C919，我们觉得可以了，飞机才能设计成这样。金叉是0.05毫米，延伸率1600%。所以说，您是一个斤斤计较的人，克克计较。在给飞机减重的这个过程当中，您是怎么练就这颗强大的心脏的呢？一次实验就是我2年工资。我还有机会吗？您用飞机的油箱装在什么部位？哪个机型完成了落叶飘的动作？这个问题还是比较简单。答错了。航空工业的发展水平呢，是一个国家基础工业能力的体现。年轻的朋友们，你们可以想象一下，30年之后，中国的飞机是什么样子的？各位好，欢迎收看中国电视荧屏上首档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我是主持人撒贝宁，欢迎各位。同时也欢迎我们线上的100位云端观众，欢迎你们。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植物不易改善神卷乏力，感谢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在过去一直收看开讲的观众朋友一定会知道，在我们开讲的话题当中有一类焦点反复出现，那就是我们的航空业，我们的飞机，无论是军用的、民用的各种新型的飞机，他们的设计师经常会是我们开讲讲台上的主角。比如说运二零，它的总师唐长虹，我们的昆龙六百，世界上目前正在研制的最大的水陆两用飞机，黄总师。但是很少有制造飞机的专家在我们的开讲跟我们分享他们背后神秘的工作，所以今天我们请来了一位在这个领域资深的顶尖的专家来和我们分享他的故事。掌声有请开讲嘉宾，中国航空制造技术研究院院长李志强，有请李院长。李院长您好。我说你好。欢迎您，欢迎您，来，有请。谢谢，请坐，请坐。刚才我们说到的唐长虹总师，包括黄领才总师，像这些大飞机的这些设计师们，跟您之间应该都是有非常密切的交往和联系。他们在设计飞机的时候，确实首先就要来征求我们的意见，他到底能不能把飞机设计成这个样子，也关系到以后是不是能造得出来。就他还不能异想天开的按照他自己的想法去完全自由的设计。我们叫公益性审查，我们觉得可以了，飞机才能设计成这样。太霸气了这句话。我听到这样一个说法，说几乎所有的高端制造业的技术大部分是脱胎于航空制造技术的创新和发展。有这么厉害吗？有这么一句话，就是航空工业是现代工业之花，因为航空工业的技术密集度特别高，它对其他的各行各业都有一个带动作用。各行各业最顶尖的技术如果能在航空上应用，这才代表着它水平高。我们的编导在和您沟通的过程当中，听完您的一些工作内容之后，用了4个标签来形容您。减重达人。据说我们的编导把这4个字讲出来之后，李院长下意识地看了看自己的肚子。后来才知道这个减重达人是跟您在制造飞机的过程当中的一项非常重要的内容有关。对，您给大家普及一下为什么叫您减重达人。通常来讲，飞机减重两个方面，除了材料减重，这个最容易理解了，我用更轻更强的材料嘛，那就是制造出更轻巧的结构。飞机这个工业产品呢，它是有很多的零件组合起来的，跟大家玩这个积木是一样的。那么结构减重主要做哪些工作呢？一个，使得这个积木的块啊越少越好，每一个块变大，另外一个呢，单个的块呢变得轻巧一些。只要是飞机，减重就是一个必须的过程。对，
我带了一个样品来。那么这个呢，是一个飞行器的一个控制舵面的一部分。这个飞行器在高速飞行过程当中，通过调整它的角度来改变飞行的姿态。不做优化的话，它的重量就是1000克，空气的压力有1.2吨。这个东西要承受一辆小汽车的重量。我们呢，目标是满足功能的前提下，把它降50%的重量。所以这个挑战还是非常大的。该怎么制造它呢？我们就研发了一种叫做超塑性成型和扩散连接的技术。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正常的金属这个延伸率不会超过50%，原来这么长，我去拉伸它，一拉伸拉到一定程度它就要断了，断了，那一定程度是不会超过50%的。大家再看这个，这是一个金属叫钛合金啊，在一定的状态下，900度的温度，然后非常非常低的应变速率，慢慢拉，它的延伸率可以达到1600%。那么这种现象呢，就叫金属的超塑性。那么利用超塑性，我们就可以制造非常复杂的零件。制造的方法是什么呢？就像吹那个玻璃器皿一样，用气体来吹这个零件。区别就是吹玻璃瓶子用人吹，吹这个用机器吹。大家看，它是用4层钛合金的薄板，利用这个超塑性现象，用气体在900度，把它胀形出来的这个结构。这个结构最后实现的重量是多少呢？475克。哇，目标是500，现在在我们的飞发弹上是普遍应用这项技术。多希望我的腿也能是这种超塑、对，那是不可恢复的，拉长了就不再短了。根据这四个标签呢，我们也有四位好问的年轻人做了很多的功课和准备，他们带着对这四个标签的好奇来到了我们的现场。在您开讲之前，他们想先从您的回答当中对您有更多感性的认识和了解。李老师好，萨老师好，我是刘嘉诚，我来自中国消防救援学院，现在是一名大二的学员。对，我就是被大家亲切地称之为蓝朋友的消防救援人员。年轻的消防员，我看到那个急诊科专家的时候，我就想到了他和我未来的工作有很多的相似之处。我未来的工作是需要全天候24小时备战，随时都会面对各种各样紧急突发性的状况。然后我也对同学做了一个小小的测试，那些刻在消防员 DNA 中的反应，当消防员听到女朋友喊自己的名字，莫凡奇，走，怎么听到我女朋友的声音？当我在消防员室有休息时吹哨，大家快走，大家快走，这些就是我们平常经过千百次的训练刻在了我们 DNA 里边的记忆。我们每天都是24小时备时，然后随时都会因为警铃响了而打断我们自己本来的计划。我也想问李老师一个问题，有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可以让这个计划还能正常的进行，然后还不耽误我们正常的任务？我想我介绍一下我平时是怎么管理时间的啊？好的，好的。我呢，把我一周的能预见到的所有的安排，由办公室做成一个日历表，放在我们的园区网上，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时间表也经常被打乱，但是要看重要紧急程度，国家有需求，遇到重大问题了，那它肯定摆在最优先的优先级上。我也给你们举个例子，2020年2月，新冠肺炎疫情在武汉大爆发，国务院国资委召集中央企业开个会，说现在全中国的口罩啊，太紧缺了，缺口很大。那时候，我们集团呢，布置任务的时候，我参加会议了，大家研究了一番，然后说有没有主动请缨的。
我就举了手，说我们来造这个口罩机。口罩机跟飞机差的还是有点远吧？小撒，你说的很对，我举手的时候我根本没见过口罩机啊，我也不知道口罩是怎么生产出来的，但是我有非常强的信心，我能造飞机，我能造造飞机的更复杂的装备，我为什么不能造口罩机呢？所以我们三天就出了图，哇，16天第一台口罩机就造出来了。16天第一台，而且效率当时是还是非常惊人的，1分钟出100个口罩，啊，1天一台口罩机出14万个，我们又用了1个月的时间造了24台。所以您的时间表并不是说一旦定好之后就一成不变，这是国家需求，口罩那时候就是最重要的物资，我就得上。我是卢坤，那是原来是从医学院转到了健身教练。哦，你是学医的？学医的，然后现在在做健身教练。一些减重的朋友们，在他们练的过程当中，其实他们最痛苦的就是在这个吃的上面。我啥时候减？这是你的学员是吗？一包70克的薯片，至少需要跳绳75分钟才可以完全消耗的掉。不要停，继续。知道这一块巧克力的热量需要上多长时间的健身操才可以消耗得完吗？95分钟。一桶可乐的热量需要至少慢跑100分钟才可以完全消耗掉它。我想吃米饭。一碗200克的米饭至少含200卡以上的热量，需要慢跑50分钟以上哦。减肥太痛苦了。其实对于很多朋友来说的话，就说我们是希望大家的身体会变得更健康，所以在这里我想问李院长，那给飞机减重的原因是？因为飞机啊自身工作的时候是在高空高速下进行的，它要克服地球的引力。嗯，飞机自身的重量越轻，它能带的有效载荷就越多。嗯，比如说民航客机，嗯，它可以带更多的旅客和货物。嗯，那么旅客货物一多了以后，这个飞行效率票价就降低了。哦，对啊，那么对于战斗机而言，多带几枚导弹，战斗力就更强了。也可以换成燃油。嗯，而且战斗机如果轻一点的话，它是不是很多机动性的动作它就能做出来？你说的很对，这就跟人一样，你让一个胖子翻个空翻试试很难的。所以说您是一个在飞机制造过程中要斤斤计较的人，这么说不过分吧？嗯，不足是刻刻计较。我们会创造出很多特别奇怪的精巧的结构，目标是什么？让留在飞机上的每一克材料都发挥最大的效用，没有多的，没有赘肉。对。我是来自北京航空航天大学实验学校的一名高中生，我今天带来了2架我们学校航模队的飞机，想给李院长看一下。好。可以从外观上很清楚地看到这一架飞机，它里面是木质结构。这个呢，您听这个声，它就是玻纤和碳纤的，这就是材料上的一个进步。嗯，当然呢，这个飞机的制造工也有变化。嗯，就是说这个飞机可能需要我们一开始用手一个一个材料一个零件搭到一块儿。这种飞机它呢，直接用模具一吹塑或者一压，它就成型了，精准度也会更高。像深池的飞机制造当中，也会就出现很多这种像 5G 啊、VR、AR 这种技术，机器和机器之间也会有对话。那对于我们人以后在飞机制造过程当中还有没有位置呢？我很想去做这个飞机制造工作，想去您这个大院里工作，我还有机会吗？关于 5G， 在我们这航空制造里的应用，现在是我们正在研究的一个方向。未来我们造飞机呢，肯定也少不了人，但是人会有 AR 和 VR 的帮助。现在的设备操作是什么样子呢？工人按按钮输入程序来加工，类似于你拿的航模这样的零件。
那么有了 5G 以后可能会是什么样子呢？就是机器和机器之间是相互通讯互联的，因为机器可能承担不同的工序，它和它之间有一个交接关系，我们加上一个自动的物流系统，就可以自己传输信息，自己交接零部件，未来可能就在我们院里，在北京编了这个程序，我把这个程序放到云端，由 5G 技术传给数控机床，让他们来做，让他来做，那个机床可能在广东，可能在黑龙江，然后机床的运行状态呢，通过 5G 技术实时的把信息再传到云端，而且大家是可以共享的，不只是我们能用，所有从事航空制造的人都可以用，这样大家交互性更好，知识的累积速度更快，容易把人的经验迅速的累积起来，而且容易交给机器，所以 5G 将来在飞机制造领域的前景是不可限量的。你现在热爱这个航模，我希望你坚持下去，坚持到你大学毕业，坚持到你硕士博士研究生毕业，然后就可以到我们院里来工作了。啊，今天送给你一个歼20飞机的这个模型，哇，你看看，哇，你两架飞机换一架不错了。这是歼20飞机的模型，哇，祝你看着这个模型呢成长学习，一直热爱着飞机，热爱着航模，热爱着我们航空事业，最后呢到航空来工作，到我们院里来工作，我真是莫大的鼓励，谢谢，掌声祝福你，谢谢，谢谢，谢谢李院长，谢谢邵老师。我叫万迪，是中国少年儿童出版社的一名编辑。强心脏这个关键词，我可能第一反应就是它的反义词，就是玻璃心。我不知道李老师有没有听过一个词叫 emo。就现在其实很多年轻人特别爱说啊，我 emo 了，然后很玻璃心。那么就是李老师在遇到困难的时候，您就没有过一丝丝想要逃避吗？就是您是怎么练就这颗强大的心脏的呢？我跟你分享一个我年轻的时候的故事。1988年，我参加工作刚刚2年，自己很有幸独立承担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科研项目。那么我们当时做了很多的基础实验，制定了一个我们觉得信心非常足的方案。我们研究室主任来找我了，嘱咐我啊，语重心长，小李啊，这实验这材料非常贵，一个实验一台大彩电。你们知道大彩电在那个年代意味着什么吗？我当时工资1个月200，一次实验啊，就是我2年工资，我总共失败了19次，然后第20次成功了。我已经完全记不住成功时候的感觉了，怎么喜悦，怎么高兴啊，这完全没有印象了，我就记住这19次的失败，历历在目，我都可以回忆起来。中间你问我这个问题，逃避放弃有没有想过，有想过，但是我对我前面做的基础实验非常有信心，我觉得就是对的，思想斗争过，但是最终都没有放弃，就坚持下来了。如果当时放弃了，那可能现在我们的飞机导弹发动机就用不上这项技术了。所以对待困难，对待挫折，我的态度很简单，就是有难事儿，没愁事儿。什么是放松心态？好，其实今天啊，不光你们四位带了好问的问题来，我们的李院长呢也带了几个问题，想在他开讲之前再跟大家普及一下，就看看大家对于李院长和他的同事们所从事的这个行业到底了解的有多少。好吧，接下来您可以向我们的年轻人发问了。第一个问题呢是，民用飞机的油箱装在什么部位 ？A， 机身腹部是一个选择 ；B， 机身的尾部 ；C 是机翼。咱们的100位云端观众此刻也可以在你们的系统上作答。
那肯定是装在肚子里装的多呀，就跟喝水一样，你还能喝到胳膊上吗？我看看大家答题情况啊，来，查看一下投票结果，选项 A 跻身腹部的占了24%，选项 B 跻身尾部的占了14%，有60%的剩下的我们的观众朋友选了 C 肌翼部的。万迪，你选的是什么？选的是肚子里。怎么可能是在肚子呢？这个肌腹它是要装货物的，它没有地方装油，所以选 C 61.29%的云端观众答对了，祝贺各位。为什么您专门要限定是民用客机？战斗机的情况比较复杂，比较复杂，不一样，不一定。你看这就不一样，所以这个题目出的非常的严谨。民用客机的油箱是在机翼下边。好，您的第二道题。第二道题是以下哪个机型在珠海航展上完成了落叶飘的动作 ？A. 歼十 B. B. 直十 C. 歼十五。落叶飘，首先你得知道落叶飘是个什么动作。我们这样，先看大家这个投票的结果，选 A 的歼十 B 的占了73%。选 B， 还真有选直升飞机的，有5%。选 C， 歼十五的占了20%。来，我们看看落叶飘是个什么动作。歼十 B， 完成了这样一个动作，当时确实也是举世瞩目，因为它确实标志着一个国家的这个航空工业，尤其是在这个战斗机的这个研发方面，技术的这种领先程度。正确答案应该是 A， 歼十 B。歼十 B， 看来我们大部分的云端观众还是非常关注我们的这个航空工业的发展的。好，接下来还有一个小问题：中国早期的飞机螺旋桨，还包括直升机的旋翼啊，是用哪一种材料制造的 ？A， 木头 ；B 是钢管 ；C 是铝合金。请注意啊，题目问的是早期。这个我觉得大家应该都能答对。你刚才那个我们那小伙子拿出他的航模就已经把答案就出来了。你选的什么？选 C。你选的铝合金啊？我告诉你了，早期。这木头不太结实吧？是不太结实啊，是早期的飞机啊。来看一下投票结果，你看大家基本上答对了 ，A， 木头，占了72% ；B， 钢管，占了5%。确实有20%跟你是一样的，选了铝合金。100多年前呢，基本上是靠木头。靠木头。其实那个时候是，从木头，向钢，向铝过渡的一个时期。啊，那时候我们的直五，直升机的旋翼就是木头做的。这里边有非常艰辛的、非常困难的一段历程。好，别忘了那段历史，啊。最后一道题，歼二零的机翼主要是由什么材料制造的 ？A. 铝合金 ，B. 碳纤维 ，C. 钛合金。哎，这你刚才答案都已经告诉各位了，这是一道开卷考试题。歼二零的机翼主要是由什么材料制造的？查看投票结果 ，C 占了65% ，B. 碳纤维%，哎呦，这个变化还在变化，还在变化，还有人在改票吗？现在，啊，怎么还经常在变化中？差不多是17%左右 ，B。然后 A 和 B 两个基本持平，就是在铝合金和碳纤维，这两个选项中有很多人在摇摆不定，大部分人选的是钛合金，这道题大家答的怎么样？情况？这道题大部分人答错了，我问的是主要材料，哦，主要材料，严格的说，是碳纤维复合材料，我今天也带了那个碳纤维来，那么这个就是碳纤维。哦，每一根纤维的直径啊，这个非常细，每一根纤维的直径是5微米左右。5微米什么概念？就是一根头发丝的10到12分之1，它非常非常的细，但是它非常的强壮。嗯，用它制成的复合材料可以强度可以达到铝合金的4倍以上啊，4倍是起步的。
也可以达到钛合金的两倍、三倍，比钢也强很多。假如用碳纤维的树脂基的复合材料来替代铝合金的话，可以非常轻松地获得30%以上的减重。那么对于歼20这样一个第五代战斗机，重量对于它来讲是极端重要的，所以我们选用了碳纤维复合材料做它的机翼材料。这是原始材料，这是变为歼20的机翼之前的一个中间状态。我们先把这个纤维呢变成一张单向布啊，歼20的机翼就是用这样一张一张的布铺出来，然后送到一个设备里面去固化，它就变得非常非常强壮了。刚刚结束的冬残奥会，大多数的雪具啊，对对，都是用碳纤维复合材料制造的。答案是 B。 所以刚才李院长带着这四道题，其实呢说难也不难，但说简单也不简单，我们真的是门外汉。但是今天的开讲，我们要从这些李院长和他的同事们曾经经历过的这些研发过程中去汲取我们人生的智慧和力量。因为这背后您和您的团队到底经历过什么，我觉得这些故事对于年轻人来讲可能和科普同样有价值。那么接下来我们把讲台留给您，请您为我们开讲。大家好，我今天呢想跟大家分享从航空工业看制造强国。我手里带了一个小零件，是航空上用的最多的一种零件，它叫紧固件。它在发动机上，在飞机的管路上都普遍的应用。一架飞机这种紧固件，它的数量可以从几万几十万，到最大型的飞机紧固件的数量是超过400万件的。品种呢可以有几千种，品种和规格加起来可能是数万种。我手里拿的这个紧固件呢是由5个零件组成的，这5个零件各自的精度要求得非常高，这5个零件得相互配合，最后使用的时候谁都不能偏离理论设计的那个值，否则这个紧固件就不能使用。所以加工制造紧固件呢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因为你制造出一个好的是容易的，让你连续制造出100万个好的，不能有瑕疵，不能有废品，这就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小小的一个紧固件制造起来都这么困难，对飞机来讲可想而知了。因为首先飞机是在非常恶劣的环境下工作，第二一个方面呢就是飞机是有任务的，飞机要带着载荷，客机是带着人货物，那么战斗机呢是要带着导弹，所以飞机对重量的要求是非常苛刻的。第三个方面呢，飞机的零件数量分系统数量特别多，大型飞机不可拆卸的零件数量可以达到500万以上。那么如何生产制造它，什么是最关键的？500万个零件生产完了以后怎么把它组装在一起，这些问题对我们的工业基础技术，比如说工艺，我们的机械工业基础、机床、工具以及生产组织模式，我们的数字化管理技术和信息化技术都提出了非常严格的要求。所以航空工业的发展水平呢是一个国家基础工业能力的体现，你没有好的基础工业是造不了飞机的。我们国家已经制造了 C919 飞机，大家已经看到了啊，2017年已经首飞了。胖妞运20是2013年首飞的。所以我们国家呢基础工业的能力是足够支持研制大型飞机的。刚才这位年轻的同学问我的问题实际上是非常有质量的，
您刚才提的这个问题，就是工业化与信息化融合的一个典型的例子。我们航空工业最需要把信息技术和工业技术融合在一起。刚才我讲了，飞机有500万件，它需要信息技术帮助工业技术来把这500万个零件都组织好，然后合成一架飞机。那么我们国家呢，航空工业发展的历程走过了一个从修理、测绘仿制到自主创新的三阶段这么一个过程。我们国家航空工业的起步呢，是在抗美援朝的烽火硝烟中起步的。我们国家的空军呢，是在新中国成立的大典上就有了。所以我们是先有飞机，后有航空工业。刚才有一个问题，就是直五的旋翼桨叶到底什么材料制成的？那个时候呢，苏联对这个飞机的桨叶呢是有一个要求的。当时直五飞机旋翼的材料定的是木材，而且指定的是西伯利亚生长的一种白松，但是我们国家没有对应的树种，所以呢就要选替代的。我们先是在黑龙江选了一种鱼鳞松，需要长80到120年的鱼鳞松，因为它的出材率啊只有1/3，1万个立方米只能有3立方米是有用的，这个代价实在是太大了。后来就到四川的阿坝州3700米海拔的高度，选了一种云杉来制造这个直五的桨叶。那过程当中我们还有3位同志牺牲了。这个代价如此之大，已经惊动了中央，毛主席对这个桨叶呢都做了批示，问了个问题，飞机我们都能造，怎么桨叶我们造不了呢？所以我们航空人呢下定了决心造我们自己的桨叶。这个桨叶就是金属桨叶，我们这个研究院就承担了加工工艺和专用机床的设计制造任务。我们一共设计了10几台的专用设备，最后完成了金属桨叶的制造。实际上走过这个阶段以后，我们的航空工业就走完了照猫画虎的这么一个阶段。拿着木头桨叶，我们能造出金属桨叶，这是我们航空工业发展历程当中非常有标志性的事件。到了80、90年代，我们制造了很多种飞机。当时苏两栖飞机引进以后，我们做了一个大胆的尝试，就是把苏两栖飞机的材料进行国产化。我们设计制造自己的歼11飞机的时候呢，把歼11飞机的外翼啊用复合材料制造。当时发生过一个非常感人的小故事。我有一个同事，他呢是负责研究复合材料外翼壁板最后的那个固化工艺的。有一次夜里面做实验的时候，中间出了一个故障，真空带泄露了，那个零件加不上压了，他就非常着急。那时候这个热压罐是120度，他就把罐体打开，浑身裹上隔热毡，120度的情况下他就钻进去了去处理这个故障。您是消防员，120度对你来说你应该还是有概念的是吧？出来的时候呢，他也戴着眼镜，这个眼镜腿啊把脸上的皮肤烫出了2串的泡啊。所以这个一项新技术在飞机上最终获得应用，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非常艰难的过程。最终一项技术用在飞机上所花费的时间有可能是几年，有可能是几十年。那么到歼20的时代，我们国家的科技水平就完全不一样了。大家看到歼20飞机是2011年1月11号首飞成功的，它这个首飞成功是我们航空人多年科研成果的结晶。我们在很多年之前
就开始针对未来飞机研发了很多非常先进的轻量化的制造技术。从减重的角度来讲，我们希望飞机上这样的紧固件越少越好，就是把用机械连接、用紧固件连接的部位变成焊接。在我们研究这项技术之前呢，飞机设计师是非常害怕焊接的，飞机在恶劣条件下工作容易产生疲劳断裂，所以飞机设计师不敢使用焊接。我们呢就要来说服设计师，经过二三十年的研发，我们把激光成功地用在了钛合金焊接上，我们开发了一个智能化的激光焊接系统，所有的这些都是为了提高飞机结构的整体化，都是为了减重。那么到歼二零这个时代，实际上就是数字化制造，就是不用图纸来描述飞机了，我们用一个数模描述飞机，把这个数模用于车间，在飞机制造过程当中来指导机床的操作，把它变成加工程序，把这个零件加工出来，这样呢会使得飞机的制造周期大幅度的缩短。那歼十飞机，我们从发图到拿到这个飞机实际上只用了4年的时间，所以我们航空工业的发展历程就告诉我们，航空工业体现了一个国家工业基础的能力，体现了一个国家科技发展的水平。航空工业对一个国家基础工业能力的带动作用呢，是非常非常显著的。歼二零飞机用了很多钛合金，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有材料冶金行业的企业研制了高损伤熔线型的钛合金，低间隙元素，它的寿命非常长。这一型飞机带动了这个材料的产生，然后在其他飞机上得到了普遍的应用。所以航空的实践呢，实际上对我们国家制造业走向高质量发展是有很大的作用的。大家知道，第一次工业革命，瓦特改进了蒸汽机，把人从繁重的谢谢您带给我们的精彩开讲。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植物补益改善神倦乏力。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邀您继续收看开讲了。刚才您在开讲的过程当中，我们再一次对您和您的同事深耕的这个领域有了更深的了解，而且也再一次感受到您的整个这个开讲其实不光是描绘了中国航空制造业的一个宏伟的蓝图，
更是为一个未来的现代化的工业制造强国绘了一幅蓝图，而且这幅蓝图也是绘给你们所有年轻人的。那就到我们的院里来工作吧。今天在您开讲的过程当中，我们这100个云端观众也在跟随着您的脚步，也在发出他们的疑问。我选择了其中两个，想问问您，飞机机体结构设计是一蹴而就的吗？如果各种设备都已经装机，各种零件都已经到位，突然发现有问题，会不会将飞机结构重新调整和生产？那么这样一来，飞机成功起飞之前，会不会留下许多版本的模型机呢？我觉得接下来他就要问，到哪儿去找链接呢？有到最后关头推翻重来的时候。如果像这位网友问的这个问题发生的话，那是一个灾难性的问题，我们不会让它发生，也没发生过。这回答够霸气吧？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所以我觉得这种严谨的态度真是我们年轻人要学习的。就在我们做计划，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不要把问题留到最后再暴露出来，否则你可能付出的代价会很大啊。好，下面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很有意思。您可以造飞机，您还可以做口罩，您还会打篮球，你请问您还有什么绝技是大家不知道的呢？院长到时候生产出一款洗衣机可以飞。我们最近干了一件事，看看大家是不是感兴趣啊。嗯，我们现在呢把这个造飞机的复合材料技术和造导弹的那个悬压技术，我们把这两项技术结合用在氢燃料电池汽车上。这一次冬奥会用的那个氢燃料的电池大巴，嗯，用的都是我们这个技术。知道李院长的隐藏技能了吧？天上飞的，地上跑的，脸上戴的，基本上，我觉得这个问题应该这么来说：李院长和他的团队们的很多潜力，可能连他们自己都还不知道，就看有什么样的任务，国家有什么样的需求摆在面前。好，非常感谢李院长今天给我们带来的这样一场精彩的开讲。其实我脑海中一直在回味着李院长之前说过的一句话，他脑海里深深地记住的是那19次的失败。所以不要害怕挫折，不要躲避，年轻人拿出勇气，面对自己人生中每一个最美的明天，全力以赴去冲刺，你一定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回头对年轻的自己说，谢谢你没有放弃。谢谢李院长给我们带来的精彩开讲。谢谢范老师，也感谢我们100位云端观众的陪伴，和我们现场的4位好文青年，我们下一期开讲再见。自己走，不给平凡生活个借口，只要给我机会去疯狂。飞机的设计师他拿出来的是图纸，能不能上得了天，这是制造行业的本事。掌声有请李志强。为什么叫您减重达人？飞机自身的重量越轻，它能带的有效载荷就越多。如果那副机翼它是20米长，在截面上稍微减掉1毫米，就意味着几百公斤。民用飞机的油箱装在什么部位？肯定是装在肚子里，装得多呀。答错了，一般都在机翼。但是为什么您专门要限定是民用客机？战斗机的情况不一样。中国早期的飞机螺旋桨是用哪一种材料制造的？100多年前呢，基本上是靠木头。我们国家呢，有航空工业，有是50年代以后的植物旋翼，就是木头做的。你一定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对年轻的自己说，谢谢你没有放弃。当压力足够大的时候，你会发现原来你比自己想象的要强大的多。航空工业进步的速度能够代表我们中国制造业进步的速度。过去我们做了歼5歼6，到现在的歼20运20直20，30年之后中国的飞机是什么样子？